Hello， 各位 Ivan 在米兰的观众，大家好！我要跟大家说，我毕业喽！噔噔噔噔，然后呢，现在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说我整个的在意大利 NABA 学校毕业的一个过程，然后包括说我怎么样去选教授，跟教授去沟通的一个过程。这个影片可能会有点长哦，希望大家有兴趣或有耐心的话可以看哦。意大利毕业他们的成绩很有趣，是因为他看你的综合成绩。然后我在我毕业的制作呢，加上综合的成绩，我拿到的是 100 10 Lode， 就是满分的 Plus， 就是跟 iPhone Plus 一样哦。然后我现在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这1年多来，从我们去年6月的一个课程结束之后，到现在我怎么样去做这个 project， 怎么样跟教授沟通。那其实如果有在关注我的频道的人就知道说，其实我之前有跟一个教授叫做 Serena， 然后 Serena 他是 Laboratory Silencio 的一个负责人，他们是所谓的hearing 跟 deaf people， 就是聋人跟正常人的一个表演的激进的团体。那我会认识到 Serena 是因为我们在一个课程叫 Community Design， 所谓的社群设计。然后那时候我就刚来米兰的第一堂课是疫情的时候嘛，然后我就好紧张，就想说英语那时候也就是没有现在这么的好。然后第一堂课的时候，我们班那时候只有4个人 ，Gloria 就是她那时候还在广州，还没有来上课，但是她上线上课。然后我们班还有 Katika 跟 Noemi， 然后他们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常常不能够来学校，所以常常是我一个人面对 Serena。所以那时候其实我们就慢慢的有建构一些还不错的一个关系这样子。然后当时我那个课上完之后，他们就很喜欢我做的一些社区的设计跟表演的一些连接。然后我这次在我的论文的毕业里面呢，我刚开始是我们在想说要怎么样去 involve 这个社会。我那时候想说，在所谓的 Tunabato 那个通道非常的挤，所以我就想用 Permesso， 就所谓借过。我们平常会跟路人喊借过嘛，那借过这件事情是什么时候还？这是我第一个计划的一个发想。那后来我联想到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然后 Serena 就建议我说可以朝向是参与式 participatory art 这个东西去做一个连接，人跟人之间的一个交错，就是借过这件事情开始发想到，我想到我用一个叫做 connections， 最后呢是经过这个参与式艺术的方式去做 connection 的一个表现，然后就造成了我论文的一个开始的起端。所以我主题叫做 connections creating social connection through participatory art， 所以我就是透过一个参与式艺术的方式去了解一个所谓的社会的连接。我觉得我跟其他学生的观点比较不一样，是因为大家都觉得社会设计是在做 charity， 我的同学他们都很想要改变这整个世界。我个人认为，就是社会设计你是要从一个人的角度去关怀的世界，然后用你的角度去 involve， 就所谓的摄入不同的社群。我要用什么样的一个工具，一样的一个媒介去摄入这个世界呢？所以我就想到的是，我自己原本的专业是表演艺术、剧场艺术嘛，那我是本身是做服装设计的部分，我就把我的企划呢分为3个类型，一个是所谓的走路的企划，因为我们常常是在一些演出的时候，或是在一些表演练习的时候，我们会用走路的方式去感受这个空间。然后第2个企划是，有时候我会写一些小东西，然后 Serena 就觉得说我写的那些小小的短诗，她很有兴趣，所以我就做了一个为城市书写的计划。所以在我的一个计划里面有一个关于诗的地图，那你只要扫描 QR code 就可以到我每一个诗的一个地图里面去看我写的10个城市的一些书写。所以这算是我个人就是所谓的 personal experience 的经验去做一个 research， 然后去感受这个世界给我的一些感觉，然后我记录下来。那这个企划呢的灵感来源是因为根据我上一个企划叫 Pane Quotidiano， 就是它是一个米兰的物资中心，它在伯克尼大学旁边，非常高级的学校。那我就看到90跟91公车，大家觉得它是一个以刻板印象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公车。那我当时在报告的时候讲出这个点，然后教授们都有点觉得有趣，就是我个人的观察带到说，我看到他们在这个90公车的前面看到一堆不同的移民或者不同的人群在那边排队的一个过程，是我个人的观察。那我就在思考说，我要怎么样记录这些事情。我今天不是来讲我要怎么改变世界，而是我是想要用一个诗意的方式去摄入这个世界。我的目的就是 after COVID-19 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要做一个 reconnection。我们虽然说有很多时候已经没有那些所谓的 social distance 的一些限制，但是我们其实人跟人之间的距离其实毕竟是有些隔阂的嘛。那过去的3年内，甚至很多的大学生或是研究生，他们都是在线上远端上课的部分去做学习的。那这个部分一定是跟现场的人跟人的接触的是有
不一样的效果。所以我的目的呢是在于说我重新 recognition 重新连接起彼此的关系，我透过一个人跟人之间在道路上面对面的一个借过的方式，去感受到我们应该再重新去建构起这个社区的连接跟关系。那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论文的封面，我是用这样子的一个网状的方式，然后再制造一个 social device 的关系去讲。我的论文写了大概156页，非常非常的厚。我教授也非常非常的好，很多 advisor 他们是不会这么密集跟学生工作，可是因为我的教授他自己本身也是剧场专业，他觉得我们是有共同的语言的。那我这个论文计划呢，我最后在展示的时候，我还做了一本这个关于图像书的部分。图像书的话呢，我在我的网站里面有一个连结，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我这本图像书。另外呢，我的这个明信片上面呢，这个 QR code 呢都可以扫描到我的诗。如果想要得到明信片呢，可以到我的 Instagram 留下你的方便的地址跟姓名电话，那我可以把明信片寄给你哟。我整个最重要的一个 final project 的话是叫做 emotional connection， 就是所谓的情绪连接。因为我认为就是人跟人之间的一些连接的表现，其实是透过我们情绪的方式跟空间做一个互动。那我用白衬衫的方式去做的时候，是想要展现说我们是所谓的一个中产阶级，因为白领是一个很明确的一个符号嘛，那代表我们日常的生活。那我的那个服装呢，是每个地方都有拉链的。那这个拉链的话，就是可以造成说，假设未来有很多不同人想要参与我的艺术的话，他们就可以一直连接下去。NABA 是有去年6月是第一批毕业时间嘛，就是 Gloria 那一批，然后我是参加4月这一梯次，其实也是最后一梯次了。那这一梯次其实大家同学的表现都还蛮好的，其他组都是所谓的室内设计的学生，那只有我一个是社会设计的学生，所以他们对我其实也有一点点小担心，有点小期待，不知道我会搬出什么东西。当我呢把我的这些杂七杂八的东西摊在桌上的时候，就有个教授就说程度现在这么好啦，然后我报告的时候，我还是对我的英语没有这么有自信，然后准备1个礼拜的英语，然后上去讲的时候，我就决定不再看稿了，我有背一些句子啦，就包括我一些关键句，但是我就自然的去讲。然后我在播放第2个影片的时候呢，我放完我还剪了有1分钟的音乐，然后我的演员还从旁边就是这样走出来到前面，因为我觉得我是做参与式艺术跟表演艺术，那教授们一定想要看到真正的演员的演出嘛，所以我就请学妹走出来，然后做了一个象征性的连接，然后我要把西装脱掉跟他们一起做。结束的时候呢，教授给的评语就是有一个教授翻到我的这个论文，他就说我最后用了一个景观的概念去讲述这件事情，然后是透过 society 的部分去做一个连接，他们很喜欢那段话。我的那个系主任甚至就是说 I'm waiting for your project， 他就在等我。然后他说看到我整个论文里面就是有包括到我这几年上到的所谓的品牌设计、社群设计，他就觉得就是我 combine 了很多东西。就是其实我一开始很担心，是因为我比较不是一个这么会写论文的人。那当然我的论文最后还是有请那个专业的英语人士帮我全部校稿，因为我真的很担心说就是语言上的一些逻辑跟母语表达人士不太一样。我大部分都是自己写完之后会用 ChatGPT 去帮我改文法那一些，这样子的话其实是会比较准确。我最后的话的 outcome 就是有2个影片加上1本论文，还有一个这个小书还有地图的部分。然后我觉得在选教授的话，我跟 Gloria 都还蛮幸运的是，我们教授其实都是非常的 practical， 因为我觉得我的语言的表达没有这么的灵活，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如果纯粹是用一个论文的方式，我觉得很难去表达。所以我是先写了一点论文，再开始做 project， 就是我的所谓的 social device， 然后最后呢，我才又回来再写论文，就是交叉去做。希望不是学术垃圾啦，就是一个我个人觉得还蛮开心、很满意的作品。我是想要再把这个东西，想要自己做自己想做的东西，所以我就是做的比较久，然后也很开心，就是遇到教授很幸运，这个企划有展现到整个。他们都就是连教授他们都说，就展现到整个社会设计的一个灵魂，然后这就是他们想看到的一个 project， 这就是天大的称赞。他就说这是我们想看到的东西，然后教授甚至最后还在玩我的那个衣服什么的，很荣幸，就是有一种被欣赏的感觉。对我而言，就是我整个留学生涯来说的话，我觉得你最重要的事情，除了上课以外，其实你很多朋友圈的交际，跟你来自同样家乡或是同样的语言，你们有一样的共同的经验的时候，其实你必须更去在乎这个社群。其实每一个人的生活都不容易，不管说他是不是
不擅长语言，不擅长煮饭，不擅长找路，那我觉得彼此之间能够有这样子一个没有任何目的的帮助是最重要的。那像说那时候我来的时候，我也是得到很多朋友的帮助，所以这是一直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是你要关心你身边的人，这才是我觉得念社会设计这件事情得到最大的启发。我就希望所有大家来念书的人，你先不要管有没有价值，你愿意做这个念书的决定，代表你想要嘛？那你不做了，你怎么知道好不好？那是你个人的规划嘛，没有人可以去批评你，你一定要去坚持你想做的 project， 坚持到最后一刻，你才会更接近你想要达到的一个状态。你一定要一直往前走，一直去努力跟执行。所以呢，我现在想要就是我象征性的摘下一片叶子。就是送给每一个观众，就代表说希望每一个人就是在未来可以很顺利。最后就祝福大家，希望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我最近成立了我的个人网站，然后里面会写我自己在这个学校学习的过程。然后我真的非常非常感谢每一个有参与我这个计划的一些朋友们，因为大家都是没有任何的薪水，然后就是来帮我做这些事情。然后也谢谢我的网站的设计的伙伴们、影片剪辑师，谢谢大家，拜拜。喜欢我的频道，可以分享、订阅、开启小铃铛，随时收到米兰最新的生活日记哦。